这香喷喷的面筋蘸上这红彤彤的汤汁儿，配上可口的凉皮儿，口水都要流下来了。不知道你猜对了没？这是一家大沽口凉皮的老店，原白吉沟刘红梅凉皮店。每次来大沽口，不仅要把肚子填得饱饱的，还有一个主要任务就是往回带凉皮。因为俗话说，来大沽口不带凉皮，约等于白来。店里的面积不大，就是长这样式的。店里面坐满了食客，等待着刚出锅的凉皮。店里面一共卖3种凉皮儿：酱香凉皮儿、酸辣凉皮儿，还有卷凉皮儿。据我观察，这个亲切的阿姨应该就是刘红梅阿姨本姨。不知道我盯对了没？欢迎指正。我感觉我已经 out 了。这凉皮儿不都应该是拿刀在案板上梆切的吗？现在都已经这么先进了，整张凉皮儿放进机器，几秒钟时间就已经搞定了。肯定有朋友心里要想，手切的凉皮才有灵魂。那个啥，我不吃灵魂，灵魂留给你吃，我只吃凉皮儿，最好多加点面筋。店老板阿姨说话特别温柔，虽然排了很多的顾客，但是井井有条，大家一点都不着急。很多顾客选择在店里堂食，凉皮是阿姨现调现拌的。一个不要辣椒。它是稀是谁付的？千万别早付啊，早付乱了啊！酱香醋少，微酸醋多。店老板阿姨对我说，这个店最早是开在白吉沟里，那时候他的儿子才有2岁，现在他的儿子已经30多岁了。你看，打酸是土臭，打酱香是头臭啊。好嘞。这个白吉沟在哪儿？白吉沟就在石嘴山市大沽口区，向西走40-50公里的一个地方，身处贺兰山的腹地，是以前石嘴山市的一个主要煤炭产区。正好晚上吃饭，把凉皮带来和朋友们一起分享。看上去汤汁浓郁，红扑扑的，但是不是那种齁辣的口感，是那种偏香辣，略带一丁点甜口的那种感觉。凉皮略厚，比较有口感，是属于比较典型的大沽口凉皮的风格。媳妇说比较合她的口味，所以那还有啥说的呢？就是一个字儿，这趟跑得值。